一个人到越南旅行安全吗？越南是阿树第一次单人出国的国家。本集影片，我鼓起勇气离开越南城市这个舒适区，独自一人深入越南的农村。看完本集影片，关于一个人到越南旅行是否安全，相信你会有答案。现在打了一辆车去车站，准备离开河内，前往下一站宁平。那里被称为是陆上桂林，越南有海上桂林，有陆上桂林，陆龙湾。宁平省位于越南北部红河三角洲南端，距离首都河内约90公里。在2025年，越南实行大刀阔斧的行政改革，撤县并省。一夜之间，越南全国63个省市简化为34个省级单位，628个县级行政机构被整体撤销，河南省和南定省并入宁平省，宁平省下辖的宁平市和华吕县合并为华吕市。所以接下来影片提到的宁平都是指宁平省下辖的华吕市。这是一个12座的商务车，空调很足，重点是它这里有 Type-C 的充电口，还有 USB 的充电口。每个座位还有一瓶水。累了，困了。这是在村里面的一座楼房。现在是2点30分啊，也就从河内开车大概1个小时50分钟吧，就来到了宁平市了。我带大家看一下我的房间，空调有，风扇有。OK， 先看一下一个衣柜、衣架啊，干湿分离，热水器，可以的，挺干净的。电视机，一个桌子，还有一个冰箱。像越南的好多民宿也好，都有冰箱的或者宾馆。一个桌子，看一下这个阳台啊，一个小阳台。重点来了，这是一个3景房啊。这个房间是30万，也就是大概90块钱人民币。有矿泉水，有咖啡和茶，这跟我在沙巴住的那个宾馆一样。这里看一眼，有好几天没有发视频了，然后有观众问说你没事吧，这么久没发视频了，所以我要今天发一条视频。然后在这里能听到鸟叫虫鸣的。我住进了宁平省华吕市的一个乡村民宿里，大概几公里以外的长安风景区被誉为陆地下龙湾，于2014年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认定为世界文化与自然双重遗产。这是越南8个世界遗产里面唯一的世界文化自然双遗产，非常的难得。但华吕士还有一个更吸引我的地方，它曾是越南第一个统一王朝的首都。公元968年，丁布岭先后击败了割据越南北部的12使军势力，于968年统一全国，便称帝，建国号大区越，定都宁平省的华吕士。其后的前黎朝的首都亦是在华吕士，即今天现存的华吕古都。直到公元1010年，李太祖李公运迁都升龙，即今天的河内市后，自此华吕士才不再作为越南的首都。关于前面提到的升龙，我曾在河内拍摄了一集升龙皇城的影片，那是越南河内唯一的世界遗产。如果你感兴趣，欢迎点击收看。这是我隔壁的房间，这间房间感觉好，真不错，2个很大的落地窗啊，这个大窗真漂亮。这里很安静啊，偏安一隅的这个小村落里面有的景象。
这是民宿1楼，租了辆摩托车。这些院子都是挂着国旗。这里蝉鸣声好大哦，这是我第一次骑摩托车探索越南的乡村吧。这里是个十字路口哦，感觉这种感觉很特别，又像是国内，但是明明呢又无法交流。哇，有点激动啊！摩旅在越南乡村，一个人。想想我当时，哪怕从广西东兴入境越南都紧张的发抖，现在竟然要一个人探索越南乡村。哇，这个风光秀美啊！一条小河流过，被山光湖色包围的小村落，虽然比较的乡土，我们能看到啊，这些村子里面还有一些 restaurant 啊，英文菜单。这里虽然知名度不如下龙湾、下龙市啊，但是对于一些喜欢小众一点的，相比下龙湾而言小众一点的旅游景点来说，他们会来到这个 food, drink, music， 还有骑自行车的，享受一番这种乡村田野骑行的乐趣。哎呀，这个景象，你说跟广西有似曾相识的感觉吧，它确实有，但是又有一种令我非常陌生的气质，感觉总有一种隔阂吧。看到一个庙宇啊，是繁体字的“奉山而育下，得一以居中”。像越南的乡村的，它的一个教堂是非常多的，每个村落几乎也都有一个教堂。现在我是沿着这条小河的铺装路在走的。你看这里的村民啊，因为旅游业的发展呢，也或多或少掌握一些英语。其实宁平的景象跟广西很多地方的很像。有一名观众在我的视频底下留言，他说因为越南没有经历过文化大革命，所以这里的传统文化、民间习俗都保留得相对完整。一阵白藤经北地，千秋生死在南天。所以我来到越南哈，我有一个感受啊，我虽然不知道过去中国怎么样的，但是我隐约觉得这大概也像中国过去的样子，就是几十年前。这里并非指越南经济或者越南乡村发展像几十年前的中国，而是指越南乡村的一些古朴的痕迹，还有一种难以言说的氛围，总让我想起过去的中国。虽然我没有经历过那些遥远的岁月，但是我从电影、书籍中或多或少得到过一些印象。双龙戏珠，哇！已经看到前面的卧龙山了，人流在山间小路上隐隐绰绰的。如果不是这么多的白色皮肤的游客的话，这里真的很像广西某个地方。这条小河很秀美啊，我看到这里每隔一段时间就有一个这个东西，看能不能走到上面去看一下这个小河。这个是什么呀？一派风光宜人的乡村图景。你看这边的插下的稻秧啊，都已经长高了，有一些还泛黄了。旅行大巴穿梭在这种乡间小路里面。哇，今天天气太好了，这蓝天特别柔和。在小河边的这条乡间小路上，我注意到稻田里的稻秧已经长出稻穗了。而在刚刚离开的越南北部的沙巴镇，
我发现那里的稻田才刚刚插下秧苗，这一南一北的差异啊，让我不由想到越南国土。它虽然面积大概只有中国云南省那么大，但是它十分的狭长。哇，太美了！这个乡村田野的景象啊，这里感觉真的风光如画，航拍一个。当一回放牛娃、喂牛娃没有成，山脚梅开了，一棵树上有白色跟紫色同时有的，还是荔枝芥。看一下这些村民家的院子多大呀！嘿，有芒果树，还有菜地，还有肉子树、椰子树。越南和中国一样，也是深受儒家文化影响的一个国家。在法国殖民以前啊，这里使用中文。越南的乡村还是挺干净的，你看每家门口有垃圾桶，他们这里也有专门收垃圾的垃圾车。这房子花花绿绿的，我就觉得这些农村的房子是真的不错，因为好像每家都有个院子，有一些还有池塘，院子里都种了果树、蔬菜，就是我觉得很舒适啊。小朋友在自家院子里骑单车转圈圈啊，
其中的小朋友铺着毯子坐在地下纳凉。哎，你看这里还有个小池塘。我看越南农村好像挺多人家都是家里有池塘的，不知道是里面养鱼还是什么哈，有水则灵。越南的农村比我想象中要好得多。这边摆看一下这墙上的壁画呀，水牛、小河，拿着那个农作具的农民。不少的民居上面都有绘画，是一幅这种乡间田野的这个休闲的氛围。骑着水牛，啊，这是小学吗？这小卖部。看，这是其中一户人家的院子，这个池塘更大了。正大门，这是一个庙宇吗？我看到里面有个福字。东西尾列尊天柱，左右圆缝立地雄。祖宗积德，树草逢春。菠萝蜜，你看，这个是两户人家中间有一个小池塘。Xin chào. Wow. 这个家门口就是这样的景色。哎。前面是一片墓地，这个墓地就处于田野正中间了。哎呦！你看，有一些。还给这个坟墓修了个房子，遮风挡雨的。
万古宅，精神在子孙，体魄存天地。这个也太像我家的那个田野了，也是这种非铺装路，天干了以后，这个泥泞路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这个是牧草吧，种的牧草。哇，今晚的这个紫霞好漂亮啊，像不像一个太阳光穿透云层啊？它其实是紫色的云朵。我停下来用相机拍一张照片。如果说有哪个中国省份最像越南的话，那一定是广西。这种田野，这种小山包啊，还有这些村民的长相啊，其实跟广西人啊是挺像的。这条路也漂亮，拍一张吧。你看那个卧龙山已经亮起灯光了，那个小亭子。在越南华旅市的万重山水之间，有一座神秘的山峰，名字叫卧龙山。它如巨龙盘踞在山谷平原之上，蜿蜒的山脊宛如龙脊，因此得名卧龙。卧龙在越南传统文化中象征祥瑞、力量和守护。卧龙山的山顶建有龙雕塑和观景台，视野极其辽阔。传说中这里是丁朝皇帝修炼内功之地，为风水宝地。花10万越南盾购票，从山脚拾级而上，其486级蜿蜒而上的台阶亦宛如龙脊。当行至山顶，从航拍看，仿佛行走在刀尖。远处的万千峰林抬头可得。这里呢，也是华旅市观看日出日落的最佳地点之一。因为天色渐暗，我原想等次日再登上卧龙山山顶拍摄日出，不曾想出现了小意外，到离开华旅市时也没能爬到山顶。好在已用无人机记录下了这壮丽的景色。晚霞特别艳丽，
感觉无人机拍不出那种艳丽，拍着拍着天黑了，这个蝉鸣声、蛙叫声越来越大，要找点吃的了。中午都没吃饭，就吃了一个鸡蛋。村里的一些咖啡馆、餐厅的灯光就亮起来了，映射在河里，五彩缤纷的。以上是本集影片的全部内容，很开心你能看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拍得不错，请记得帮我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哦，这对我是很大的支持。下集影片呢，我将和你去探索越南唯一的世界文化自然双遗产长安风景区，那里被称为是陆上下龙湾哦。感谢收看，我是阿树，我们下期见。